天龙的3磁卡座型号 D2-M25，手动开关舱，看一下舱门里面，主副双压达轮、双主轴、3磁头，前面的这些功能按键也是比较简洁。计数器的归零、杜比开关、杜比 B、杜比 C 的切换。上一次客户提到这个 MPX 究竟有什么作用？主要是为了滤除19千赫兹的一个干扰。由于 FM 广播信号啊，它含有这个19千赫兹的一个解调信号，可能会对录音的时候产生干扰。打开以后就能够有效的滤除这种干扰。正常情况下，这个开关开不开，它的差异并不明显，可能在一些特殊的场合或者是特殊的环境下，这个干扰就会表现得比较明显。打开以后就能有效滤除掉。带前带后的一个切换，录音 BIS 的一个调整，输入音量左右的一个平衡调整，主输入音量大小的一个调整。机器所使用的是100伏的电压，日本制造。天龙的很多型号啊，它的这个后壳和底壳基本上都是这种塑料的材质。这台机器啊，是江苏扬州的一位老客户啊寄过来的。客户反映机器的故障并不大，能够播放，也能够快进快退，只是有的时候会卷带。另外，这一个带前带后的切换开关会出现这种呲啦呲的声音，这个都好办。拆开以后给它清洁一下，主要可能是机芯有一点问题，皮带啊或者啥的。咱们直接拆机看一下机器里面的一个结构。打开上盖看一下机器里面，并不是太乱。清洁这个带前带后的切换开关还有点麻烦，需要把中间这一排开关全部拆下来。主要看一下这一款机芯，它所使用的是直流电机，2条皮带，1条闭环皮带，另外大的飞轮上面还连接了1条皮带连接直流电机、收带电机，另外这里还有一个电机负责加载。这个后面连接了一个比较大的电位器，这个电位器非常重要，相当于录像机的一个模式开关，不同的位置它有不同的反馈。如果这个电位器里面的弹片脱落或者是组织不稳定，机芯就是乱的。很多朋友不知道这样的机器是如何买到的，这里再给大家推荐一下。打开我们平时所用到的微信，在放大镜搜索栏这里啊，搜索日拍特3个字，点击进入这个小程序。这也是一个专门的二手平台，相当于我们中国的闲鱼，所面对的都是一些日本的个人卖家，东西都是直接漂洋过海，包装也是非常的到位，完全不用担心货物的损坏。在这里可以买到很多80、90年代的日本电器，功放、音响、CD 机、磁带机、开盘机、游戏机、照相机、各种包以及魔玩手办。在任意搜索里啊，搜索卡座2个字就可以找到很多相关的一些磁带机，比较老的一些收录机、卡座、磁带以及磁带机，比如这一台索尼的卡座，目前正在处于竞拍期，距离结束还有4天。上边是图片描述，各种细节的一个描述，下面也有相关的文字描述。如果是看不懂这些日文，我们可以点击一下这边的一个译制，翻译成我们中文的一个介绍。如果不想参与竞拍啊，可以进入到主页的梅鲁专区进行直接购买。关税补贴专线，顺丰发货最快2天收到，新用户注册送200元。周6优惠升级，梅鲁满减95折。超级会员日，周4手续费免费。这些活动啊正在持续的进行，具体可以咨询一下右下角的客户服务。好，机芯已经全部拆散了。这款机芯啊，主要是检查一下它的2条皮带，这里的靠轮胶圈，以及这一个模式电位器，要拆出来清洁一下。其他也没有什么大的故障了，把这些细节方面啊，全部给它处理一遍。它这个靠轮胶圈啊，应该是别人后换的，虽然也能用，但是尺寸有一点不对，有点偏窄啊。看一下下面这个框。明显是稍微要大一点，有很大的一个间隙，咱们给它替换掉。来看一下这个电位器，拆开以后，它外观像电位器，实际上内部这些刻度啊，它就是一个状态盘。咱们把这些触点给它清洁干净。
主板方面啊，主要是要把这个带前带后这个切换开关拆下来做清洁，要把这一整排啊都得给裁焊掉。这些开关啊，它里面这些触点都已经变黑了，需要清洁干净啊，才能保证它接触良好。重新打理了一遍机芯，后面这些切换开关也清洁了。来看一下它的一些基本动作：播放、停止、快进、快退，没问题啊。重新替换了皮带，咱们就要重新调整一下速度，3000赫兹的一个标准测试带，稍微有一点快，3081。这款机器怠速的一个调整点在电机的屁股后面这个孔里面。好，现在已经 OK， 很稳定。